差不多了。哇，全部都太奶。哇，好浓。哇，哈密瓜很浓哎，真的超浓的。那巧克力满满，全部都巧克力。You said let's jump on the bus and take a ride downtown. Well, I don't know about that, but can you help me first to get these boxes down? Well, I don't know about that. We have the whole day now just to ourselves, so we can clean the house or clear out some shelves. You said whichever you feel like doing first. I said well.Hello， 大家好，德瑞克。今天的话也是一个人，好、哦、来到了园林。今天也是礼拜六啦，那来到园林的话，这也是我第一次来到园林嘞。不知道园林有什么好吃的，那我在 Google 的上面找了几间，然后有肉圆，然后有控霸本，然后还有一间是在西湖糖厂那边有一间，我看网路上名气蛮高，它好像是卖那种北海道那种半生熟 cheesecake。那一一拍给大家看，我们走喽。好啦，我们来到了第一家，好像是在、啊、西湖糖厂这边的卖那个北海道 cheesecake。那我今天差不多到下午四五点左右就会回去了，那接着六点等一路下班在台北看电影，那顺便买这个可以给他带回去给他妈妈吃，走咯。 Just keep trying and I'll just keep saying I don't know about that Cause it's my lazy day just wanna lazy away Ain't gonna do a thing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You can try to seduce me make me wanna play I don't know about thatLet's call some friends over for a game of poker or so Well, I don't know about that Or should I turn on the TV or the radio? Well, I don't know about that But there's a whole list full of all Hello, 大家今天的话来到了这个彰化西湖糖厂旁边这一间新开的这一间的话都主要是弄那个北海道的这个石胜牛奶的来做原料来做制作的。那我刚才看到这个真的超特别的，这两个蛮特别，它是有那个双麒麟。好，双麒麟的部分的话，一个是用石胜牛奶做，那这个是用哈密瓜。我觉得哈密瓜应该蛮特别，现在吃吃看。哇，很浓哎，哇，哈密瓜很浓哎，真的超浓的。吃泡芙把它感觉好像在吃那个欧式面包抹奶油的感觉。皮的部分啊，那个脆脆的地方有一种焦香味，很好吃哎。现在冬天我还穿短袖。来吃这个真的超爽，而且我刚才看蛮多小朋友都喜欢点他的这个双麒麟来吃，再来他的重头戏。然后我跟点了他的三种口味，他有香草，然后另外一个是蛮特别，有一个叫泰式奶茶跟巧克力。现在试试看这个香草，满满的这个全部都是，满满的都是啊，哦，它料超多的，而且它是属于那种咯咯的，它比较接近液态状，所以代表它的牛奶的下的重量上下。刚说这个画面不太雅观。差不多了，味道爆出来了，很超好吃的。哦，它的那个石胜的那个牛奶的味道好浓哦。接下来吃吃看这一个巧克力，应该也会爆啊。那巧克力满满，全部都巧克力，而且它巧克力是带点苦味。老板说是用比利时的，然后75%的，所以它带点苦味的这个内馅很扎实的。那超扎实的，不甜腻又好吃，哎、欸，这真的很棒。再来是我这个超期待的，不知道大家去泰国有没有喝过泰奶？我说的是真正泰国的泰奶，他把它做成馅料放在这里面。哇，全部都泰奶，这超强！而且它的泰奶是属于茶味比较重，它不会放到太过于甜腻，所以它里面是吃下去是有茶香的。哇、哦，那我教大家一个混搭风，它泰奶是茶味比较重。它不会到太过于死甜，很多泰奶会怕太死甜，它不会。你可以再加这个石胜的牛奶的双麒麟，哇，变超好吃的，奶香味十足啊！上面就是都是 Oreo 乳酪做的 Oreo， 然后底下的话就是它的 Oreo 饼干，哇，真的是超棒的。你把它想象上面就是很浓很浓的乳酪蛋糕，但是它没有了柠檬的酸味，反而是 Oreo 的巧克力香味。Hello， 各位，刚刚。
老板看我们在这边拍得那么起劲，他直接送我们一个原味的乳酪来吃吃看，我特别，那我就介绍给大家了。本上外观看起来其实是跟柠檬的是差不多的，奶香味更重，超级软嫩哦，就像下去了，有没有？跟那个云朵一样，它就下去了，超绵的。它口感吃下去其实有点类似像你第一口进去，它会先有那个柠檬的香，然后最后面就是乳酪跟那个奶香会跑出来，但是它的口感又有一点接近快要变得像棉花糖一样，唰一下就融化掉了。它遇到你舌头的温度，它就整个就融化掉了。它融化掉以后，就是完全就是那个奶香味这样啪这样炸出来，哇，超爽。好了，今天的话我们主要是吃这几个，那这几个赶快趁它还没融化之前赶快拿去给我朋友吃，这边的话我们都不会浪费，我们都会打包带回家，所以这个不用担心。好了，那稍后我等一下我们吃完了以后，我会跟大家来做个结尾咯。好咯，吃完了，打包了，朋友那一群一定又会很爽。这一间的话我真的觉得应该算是目前爆过甜点，不是说前面的不 OK， 是这一间真的是它的那个食材的用料程度真的是有点让我惊艳到，真的就是什么北海道十胜牛奶啊那些的很扎实啊，就是它每一个口感都非常的扎实，所以这间它是今年才刚开，我觉得这个之后应该会被塞爆吧。好啦，那我们要赶去园林市区吃霸王咯，那之后就拿了这个回台北给我一路吃啦，拜拜。